认为自己没有什么太大的天赋才能，我类似那种苦行苦修的那种方式去做人做事。现在我什么也不懂，然后才踏上这一条艺术道路，越走越丰富。倒像是也在大学创作课的一个创作实践，但是广州美院提倡到生活中去，生活会很浓的接地气的这些地方去体验。当时我们是去中山体验生活，有一天那就沟草中，都是给同学看的时候，这哎很有意思啊，小船推大船，那小孩子要去外面玩那个船的时候，就拿一个桨往岸上一撑，这个船自己就跑。再加上那些小孩穿的当时农民的那些服饰啊、头巾啊，只有在三角洲真的稻子成熟的时候才会出现的，所以就把它叫稻香之间。稻香世界这样一张画不大，但是影响很大，它对农民的生活体验跟表现充满了阳光，非常好，非常美。作为青年时代接受锻炼的时候，那什么情形都可能发生的，在一种艰苦环境里面抗争洒脱。第一次见汤显明大概就70年代，那时候他名气挺大啊，很多时间呢在鲁迅纪念馆里面这个画画，因为他那个永不休战其实第一次就是在鲁迅纪念馆里为这个鲁迅的这个陈列来画的。当时鲁迅在战斗过程中他就是表示不休战，就不休战，原来就是已经完成了那个永不休战以后，省里面参加全国美展筹备再画一次送全国美展，那时是一口气画完的。也有些部门是这样提出要求啊，要红要光要亮，这样才对得起是革命气氛嘛，是吧？但我想呢，我画这个题材应该跟这个红光亮没什么关系，因为鲁迅在一种病痛环境下工作战斗的情况下，他不可能再要什么红光亮的。实际上当时在广东或者引领广东如何在全国产生影响的，我认为是除了他的艺术还有他的这种人格魅力，那么可以说是代表了当时油画的一个最高水平。这试试行不行，那样试试行不行，我就是想尝试一下，不那么解释，要开拓自己，要有一点差异性呢、啊，或者新发现呢、啊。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求索，还处在这样的阶段。得到这个周恩奖，我肯定是非常高兴的。在我努力的背后，还有妻子的无微不至的助力，社会上老师们的指点、帮助，朋友们的指点和帮助。如果没有这些因素的配合，可能将是一事无成。在我的印象里面，《羊城晚报》在广州地区是很有群众基础的，《羊城晚报》就办的还是比较生动灵活，信息面也比较广。我希望《羊城晚报》一如既往办的
更加有活力，更加有创造力，赢得更多读者的欢迎。